变形第七章，这就是世界末日，废土 ，Go！ 好，开始游戏，好，他可以选，你按下可以摘下面具，哎呦，好酷哦！哎，原来有这个功能哎，我都不知道哎，嘿嘿，前面我都玩都没注意到，哎，不能按下哎。还说那个章节过了才能按下来，等等来看看，来吧，末日的杰森。现代启示录：文明毁灭，百万人死于核灾之中。这是杰森吗？核爆的状况下，这奇怪。反正还有人活着就对了。哦，那死的好冤哦！天哪，莫名其妙哎！哎呦，这什么鬼？这家伙是什么？小心了，杰森，你是我最亲爱的孩子。哎，我觉得应该是在他直线上停下来就会死亡吧。我们来试试看好了。哎，对，没错，射杀，在他的直线上停下来会死亡。啊，一，好，他不是我哎，天哪，哎呦 ，what？ 哎呦，所以不能死，这个是完全无法击杀的哎。哎呦，这好，这有点酷哦。因为这个就跟原本的警察不一样，因为警察还能拿来杀，有没有？这个要想一下，这个要想一下。来，沙漠狂乱，世界末日，感觉不错、啊。因为原本的警察会站这一个，然后把他弄死。可因为现在有这个枪。所以就不行了。哎、欸，站这里走哦，那先这样子呢？啊，错了，这样不行，这样不行。可是这样一样弄死啊！总之一开始就错啦。这边呢？啊，从这里。哎、欸，这样也不行啊！嗯，哦，我大概猜到了，这里 ，Go， 挡住他。挡住他！我要不断的利用那个，利用这些家伙，然后就帮我挡住视线。可是这样，我要怎么回到叉叉的这个位置？是也不行，不能从这边下手。啊，那我就错了，卡住了，要从这里下手。因为这样才会对到那个叉叉，最后的查德啊！
可以什么？糟糕，奶瓶，我刚刚没看到你在可以什么、欸？你是指直接杀吗？直接杀我会停在那个啊，我会找不到叉叉的位置啊。铁锈，哎呦，这一关叉叉在我正后方，所以最后停在这条线就没问题了。然后这样子的话，怎么击杀这两个会是问题、欸？因为我不会对到这一个，所以我要先把它吓退嘛，要先这样子吧。这样子，不对，这个位置不对。这样不行，这样不行。到杀死他应该是对的啦。这里到这一步，杀死他应该是对的。因为如果不杀死他，我接下来应该也没位置撞这个角度。等于是现在其实变成说，我要把这个人吓到这个位置。那最好就是我要想办法走到他面前啊。可是我。不可能走到他面前啊。我刚哦，我刚要这样子，先下这里，这样推出去，这样就可以了。没看到最后的那个。Hello， 宋头，这个是免费游戏，13号星期五的杀手解谜，免费游戏，快去载来玩玩看。杀人犯，嘿，对，杀人犯，不用挡都可以杀吗？哇，我，要站这一个，可是我要怎么站这一个？等一下哦，这个，好，说好的黑夜呢？不站正面就没有事了。这样子，我要往哪里走？杀人犯，这样我往哪里走？关灯，然后我可以从侧边击杀这些人。我刚刚是不是错了？我第一个杀人的位置在哪？这个位置啊。那好像也没错。我直接击杀他会亮中间的，
亮中间的我踩得到吗？好像踩不到，所以我不能亮中间。我要试验个东西。不行，红外线将会被击中。看起来很头很痛，就解谜啊！我觉得这已经算还好了吧。我第七关废土才刚开始，我觉得其实算还好了。玩到越后面会越辛苦，因为它的要素会越来越多，需要去搭配那些要素，我是觉得还好啦。需要动点脑袋是真的。最后出现在 X 这个位置，所以我可以不杀他，但是我要想办法站到这一个。到这个我要停在这里，可不可能停在这里嘛？这个一定不能杀，一定杀不到，所以这条是绝死线。这条是绝死线的状况下，有没有其他位置可以站啊？现在有点想，哦。对，按的他不会过去，退，然后击杀，这里，嘿，啊对吼，现在是亮着吼。我再把灯关掉，呵呵，要灯暗着才行。玩玩看，玩玩看，我觉得还不错。前面可能会觉得有点无聊，因为前面真的有点太简单了，就是一二章吧，我觉得有点太简单了。然后后面会越来越烧脑。我好像那个吧。第五章跟第四，我现在是第七章嘛，我在第六章吧，前一章还是第五章，我在一关我就卡了40分钟的样子，很痛苦。然后他还可以这个装备，就是选择你用什么打，不过效果都一样，是真的。又电话。可是我不能打这个电话，打这个电话，这个警察就往回走。他往回走的话，那他如果往回走，应该就走不到这一格了。哎，可是，哦，对啊。好像不行欸，糟糕。对啊，这样不行。这样看来我真的要避免撞这一格欸。可是我要怎么避免撞这一格啊？这样子，欸，不对啊！如果我可以直接从这边，那我只要这样就好了。我想一下哦。这样子，
敲响吗？对，这样就好了。这样就好，简单简单，这一关比较简单啊。好的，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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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行还行还行。然后他一直叫你去买那个扩充。哦，这种最难，现实这种最难。看我没有武器还没用过啊。三个相同等级的武器可以换一个高阶武器啊。我应该都可以换一个箱子。断臂是骨头吗？这个好像还没用过，对吧？新武器，新武器，拿断臂来打人。要走这一个，所以我要到这里，然后到这里的话，这边，可是这边。想一下哦，因为好像不太对耶。最后不是要到 X， 是最后一个，最后一个牺牲者会一定会在 X 的位置出现，所以你最后你一定要想办法能移动到 X 这一个横条，就是要能直接击杀他。那中间要先把其他牺牲者杀死，这样子。如果我走一把他下下去，不行啊。我直接过去把他杀死，不太行。这个是个问题。这个是个问题，一二，他往这边，那不行啊，要不然就这一二一，还过去，这个，这种最难，我觉得限制回合这种最难，最容易有状况，先用土法炼钢。这样不行。这样不行。这样子呢？惊吓过去。不行，这样差一步。通常都是这个状况啊，通常都是差一步。所以我觉得这种最难，就是剩余回的最难，因为你就要在想你要哪里要少一步。这样又一样啊，所以直接惊吓他是不行的。可是如果我直接击杀也不行啊，上面那个部分直接击杀，应该说我也没办法直接击杀，可以。
可是如果直接击杀步数应该不够，对吧？试试看，二三四。步数不够，这样剩一步也不够啊。把他惊吓到，把上面那个尖头发的惊吓到最右侧是没有问题的，就是我把他惊吓到最右侧这一点应该没有问题，可是重点是我怎么用最少的步数去击杀下一个。你要说在过去之前我怎么用最少的步数去击杀，不会踩上去，这样我等于多花了一步，这样很浪费这一步。一、二、三。这样差一步啊，这样所以不是这样走。这样子最快击杀，可是这样我反而是我走不到最后一个人。最后一个人的状况下，步数会不够，所以这样也不行。直接，我觉得怎么惊吓是问题，你知道吗？就是我怎么把他们两个吓到一个我要的位置。直接往下走，他要往右，或者他要往左，可能他往左之后，我等一下再追一步。主要都是再追一步这件事啊。哦，我没办法直接击杀，错了，对啊，我知道错啦。我现在在想有没有，有没有其他方式呢？我一开始上下左右我都试过了。所以我觉得这是必定的，我觉得这一步是必定的。可是如果这一步是必定的，那太浪费了吧？这样也不对啊，这样也是差两，这样还差两步、啊。
像法更远。总觉得一定有道理啊！直接击杀之后，我会停在这一个一二三四，这是最快击杀的方法。我四步杀掉两个人，但是我会没办法在直线内回到 X 的位置。前一步五六七八，这样会来不及。我想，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这样不行。如果是这样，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现在也差一步，我觉得你们现在应该是看得到我滑出，应该知道我在指什么鬼吧？哎，如果一开始就往后，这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这样也不行啊！你要把它下到这个位置，然后我从这里走上去。这样差一步啊，这样子也差一步，因为我杀了就没了，所以也差一步。你有没有办法更简短？不对，这样不行。因为我是要卡在这一条线，刚刚是这样子嘛，对不对？这也不行呢。这种限回合的关卡卡最久，每次都是卡这种，因为其他的都还是可以错误去学习，可是这种没办法，因为也是可以啊，只是跟其他那种推算出来推的方式不一样。三、四、五、六、七、八，这样没有步数啊。这样子没有步数啊。如果从头到尾是，哦，不行啊。要的话一定是走这个，这个试试看好，刚没有走完，虽然我知道步数不够，对吧？早
然后两个剩一步的，一个剩两步的，我都还是都卡在那个啦，差一步。嗯，晚上。想哦，如果哇，这画面定好久，天啊！先上，先右再下，先下。反正今天下那就是下过去，下过去就没有意义了。我要追着打。下过就是追着打，除非变，对啊，这样回合也不够啊。他这游戏嘛，反正他的障碍物都卡得很精准啊，所以这几乎就是唯一解。我目前好像没有看到哪一关就是现实的这种现实的关卡有第二节的，目前我记得我好像没看到过。这个感觉。感觉有解，你知道吗？到这一步感觉都还有机会。如果这样子呢？这样差两步啊？这样子差两。这个是差两步的技能，哦不对，那个也是差一步的技能，那个也是差一步，因为我会差一步走到 X 的位置。我的设计这种真的很厉害欸。先往下，到底有没有什么方式是先往下有解的？因为目前几乎都是先往上游解，先往下就变成从头到尾追着目标。有没有办法让他们？剩一个，这样也不行啊！这个差多了，一二三四，这个差四步。哇，今天开场就卡关嘞！才第几关而已啊？我确认一下，先退出，我确认一下。因为他这个可以看到那个关卡才第几关，一二三四五六，第六关呢、欸？那里面十三关，我第六关我就卡卡的了。
就可以拿来刷受害者系受害者。先往下会惊吓，往另外一侧。没道理啊！先往下，左，然后呢？上，哎，给你表演，快点，上楼给你表演。右，等等，错了对不对？我重算，哈哈哈哈。上右剩两步，走不走得到？不行，这个位置走不到，因为这个位置要走，要从这边走，走不到，不能，尴尬。我通过第三章了，厉害啊！这么快速就第三章啊！哇，奶瓶的是你的逻辑应该也，空间推理应该也很好啊。不能尴尬，那这游戏其实在考你空间推理，你知道吗？只是就麻烦，错了，杀人犯出身的，你还那唔贪哦？我这样讲没问题吗？哇！发现我推坑成功哎，主要是杀人多一回合，其实不一定。如果你能直接走过去就撞到他，其实那也不算多一个回合，你知道吗？就是你要靠这些人的站位帮你挡，帮你算位置。重点是这样站位，他帮你算位置。这样差一回合，这个步骤是算我弄到在最近的下。好，来奶瓶来下，哎喽奶瓶，你的下之后嘞？不太妥，好，宋彤你来，左左是吧？上、右、下、左、上，没了，差一步。那个我也试过啦，差一步。我现在这一关，我现在目前试出两个差一步，两个差，一个差两步，还有很多个差三步还四步的。所以比较麻烦是我 B 站位这件事啊，这游戏就是 B 站位很重要。这样子也不够，这个就是差两步。不会，不要觉得不要觉得差一步就快了。这种差一步的时候很恐怖。像我第五章的这个回合制啊，第五章还第六章的这个回合，我想了一个小时。光这种那个章节这个关卡，这种数字关卡，我那时候过了快一个小时吧，还是40分钟，弄到整个快睡着了。
就脑力烧，脑袋烧烧掉，你知道吗？所以是我最好，其实要同时逼两个人的站位，那个是最好的，所以才会想这样子逼过去，然后站这一个，然后可能这样会少一步。想想哦，上一步已经最上了，你都往这个找，啊，错了，这边的动作错了。其实停这个位置是最好的，不然这样子呢，这样也不够。一、二，哎呦，断了。一、二、三、四、五。八，这样不够。这关，对啊，这关没有半墙啊。来啊，送头给你表现啊！来来来。对，我应该不会是这个问题吧？没有啊，对啊，这个不是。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是会要掉会掉进去的？难啊，废话，这都已经第七章了，它的免费版也才八章而已，还是差一步。对啊，通常都会差一步啊，这种东西就是通常差一步。最快的其实这样拉一圈呢、啊，还是说，如果我直接这样子呢？这样也不行。哎，难不成我要弄到提示了吗？不要，不想要那种提示啊！哎，要不然按按看，我也不知道它提示是什么、欸。先下个半死再动手杀人。你刚刚的，我刚刚的再一次。你说哪个？哎呦，好像可以哦。不行，这还是不行，这还是不够啊，这还是不够。先下个半死，代表要透过惊吓来走位啊。
对啊，这是差一步的解法。有按错了。他如果再短一格，还比较好处理。不对，应该也会，因为就这样地形就变了，地形就变就不一样。他会怎样不跑？怎样会不跑路是？不会，除非暗的。可是这关没有灯啊，这关我也没看到灯啊，这关没有开关关灯，所以如果你只要站在他旁边，他一定跑。要按要关灯，他才会不跑。可是这关还没有开关，所以他一定跑。除非你直接击杀他、啊。而遇到刚刚的提妈妈给的提示的话，就变成说一定要透过惊吓来走位他们。只是怎么走位就是问题了。先把那个两个叫吓个半死，再动手杀人，所以要惊吓、啊。一条线啃光吗？如果可以的话最好啊。这样不对啊。我一直觉得哪里有错呢？先惊吓，再杀人。但究竟是下两个还是下一个？应该不是往左，对不对？可是往右也不行啊。你说，其实往右没有太大的利益，你知道吗？因为我花两步往右，我还是花三步杀他。这动作回合数是一样的，还更惨。或者说这样子比，哎呦，按错，多按了一下。啊。很难呢、欸，这关真的难呐、啊。这边吓他。其实我是想过这样。可是这会差一步啊。而且直接杀不符合提示。
不符合必须先吓到的提示。送走有多少？为啥会不动？还是一只动过，另外一只就不会动？不会啊，都会动啊！你看，都会动啊！你要在那一只的左右才会动，然后最后这个是一定不会动，最后那个是一定不会动。最后那个是一定不会动啊。天哪，这一关卡好久哦！你看我们光这一关哦，现在看下来，我们这一关现在已经卡了三十几分钟了。只要隔一格，对。只要隔一格，他就不会跑，因为他没有看到你啊。因为他的视野只有十左右跟正后方，我记得好像也不会的样子，不太确定，有点忘了。想不到啊！三格有什么更快的？其实最好就是用这些牺牲者来帮你卡到你原本就要站的位置是最好的。像我就是透过惊吓他来让我自己应该不会是这样子吧？哎呦，对了，啊，太急啦！这样就对了，太急啦！可以可以，电栅栏，哇靠！所以这不能动啊。我想想哦，这样子，可以，哦，就那种限制的，我觉得最难，其他的其实我觉得相对不会这么辛苦啊。
所以这个也会开枪，所以站这条不能站人。然后不能从正面，这个不能从正面，因为他会开枪。这个一定要从这边打进来。先试试看清场啊，哼，解除成就，用电的电死一个，不过不行。嗯，诶，如果这样子呢？然后我被开枪开死，靠！不行。这样子我会站不到，我又没办法站那一个。重点，那现在重点就变这一个了。这样不行啊。我一定，这个我一定是从侧边进行。真快。没有啊，就是没有时间限制的其实相对简单啊。而且现在第一次出现电击，那个关卡都会很简单。等我一下哦，顺便回答一下人家的问题。有前阵子推我朋友玩天涯，所以他现在在问我天涯的问题。这样子，啊，错了，动作错误。我觉得撞书柜的动作是错的，我觉得那个撞书柜的动作应该是错的。可是我没有更好的解决方案呢。这一关也卡、啊，不是计时的关卡，竟然也卡啦！这不是计时的关卡，竟然也卡啦！糟糕！主要是来拿枪的很麻烦啊，这种枪很麻烦，一直线的。这个绝对不能站，会引发他往后冲，然后直接杀吗？
我觉得直接杀不是一个好方法，直接杀这个应该不是一个好方法。这个是势必的，我觉得。那重点应该就是便是在过来之前。因为这样我没办法站到这一格欸，其实这条线都不能站，我应该要想办法让一个人来这里挡。如果是以这样为目的，我就要推这里，然后我要下这一个，因为我要砍，走这里砍他之后，让他去这边。这个的惊吓是个问题，其实，在这一步上啊，这一步是个很大的问题欸，因为如果我先惊吓上面那一个，那我就没办法惊吓下面这一个人。可是如果我惊吓下面这个，上面这个我就无法击杀，那个矮墙很麻烦啊，所以我觉得我走错了吗？可是这个到这一步而言都是，我觉得这个啦，我一直觉得这一步应该有一个方式解决。他这也是电墙，还蛮麻烦的，要不然我们要叫他去挡刀，叫这一个人站到这里去挡，可能他会被电死。如果我直接击杀呢？然后被电死，然后被开枪。这样也不行啊！卡卡的。好了，那时间也晚了。书柜一定要倒，书柜一定要倒，那个我没办法控制。好啦，就先这样，因为时间晚了，然后就是家人到二楼了，所以我也没办法继续了。那今天就比较尴尬了，我们之后再挑战废土的后半段吧。那。感谢各位的观看，我们跳出来吧，在这里，哎呦，太难做，我们在这里做 ending 吧。那感谢各位的收看，废土的后半段刚好中间切一半，所以刚好废土这边的后半段，我们之后我再找时间来过。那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因为可以听到我后面声音太多了，所以我就越来越难专心了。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实况，欢迎到粉丝团帮我按个赞、留言。那也可以在 Twitch 的频道帮我按一个订追踪。那我开台的时候你就会收得到。
YouTube 那边呢，可以帮我按个订阅跟铃铛，这样我看放新的影片上去，你会才会看得到的。大概就是这样子。我是冰玉，游戏时光机，我们下次再见，感谢大家，拜拜。